我们先三声佛号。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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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诸位线上的法师，诸位法友们，大家好。我们今天要继续来学习导师的《十大圣论讲记》。好，那昨天我们谈到了关于阿赖耶识，它跟这个一切杂染有为法的一个关系啊，那在这一段，那这里面呢，就是有两个部分啊，这个叫执常、色常，对不起，然后这一段是执常啊。按照导师 的解说，所以他先说明这个摄常意，那摄常就是让一切法作为依止，然后能够升起，然后呢并且能够就是这个保存啊，这一些还没升起的这些杂染法的种子啊，应该是这样的一个意思了啊。好，那这个是摄常的一个意义啊，摄常，因为在维系里面有很多这一个新出现的一些语词啊，那在导师的说明里面，他会做一些白话的说明啊。那我们就是按照导师的说明，然后去理解这样一个语词啊。所以导师说这一段，按照这个注释书的说明，就是有两个意涵。第一个叫做摄常啊，那虽然在文里面，这边都译为摄常，但是呢，它意义已经不一样啊，就是同样是译为摄常，意思不同。这边主要是执常，就是执着阿赖耶种子视为我啊。那这个摄常呢，就是跟杂染法的一个关系，就是让杂染法能够依之升起，并且呢，能够保存这一个能够升起杂染法的这一些能生功能性啊，依住，导师有讲到这个依住这样的一个意涵啊。好，那昨天谈到关于这一段文呢，导师有说到几个不同的理解啊。其实导师在谈《十大圣论》，他就把他自己认为的比较理想的啊，就是用他的想法或是语言呢，把它表达出来就好。但导师并没有这样做，他反而就是引述了一些不同的说法啊。那引述这些不同说法，什么意思呢？或是什么意义呢？那个人的理解就是关于唯识这样的一个教学，
那其实也不只是唯识啦，对于佛法，其实不同人有不同的见解。那这些见解里面有一些它是有它的特殊的意义，或是有它一个对我们有启发的。那有一些呢，导师是要说明，有一些见解呢，它可能是太过于站在某个角度来说，那这样其实是不够怎么讲，就是不够圆满，应该导师应该想要表达这样的一个意义，所以大家会看到一段文解释之后，然后又列出很多不同的意说，那在有些人就会觉得说，哇，好乱哦，怎么那么乱啊？就会觉得对学习这样的一个的这个课程呢，他会内心会升起一种无法胜任的这样的一种感受啊。但是其实大家换个心情或是换个想法啊，就是说这一些内容或这些意见，导师没有说我们一辈子也都不会遇到。但导师说出来了，我们现在知道了。虽然导师有提出他不太同意的一个意见啊，那他毕竟代表了一个当时某一个学派的一种主张啊。所以，当我们在读唯识的时候，看到这一些主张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说，哦，这个是其中的一个，而不是。就是以它为正确，然后再去看到别人的时候，发现两个不同，那就会先学习到的当作是正确，然后学习到的当作是错误啊。那这个就不是一个太健康的一个态度了，或是思维。所以导师是希望我们了解到。这段文它其实有不同的解说，那各出自一种特殊的一个角度啊。好，那无性论师呢，他这边就提出了辗转摄藏，那在后面的文呢啊，确实是有相类似的啊。支持这无性论师这样的一个见解，但是导师认为应该要用另外一个方式来理解这些文啊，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用的字词都一样，但是其实意思已经不一样了啊，就是由这一个阿赖耶去摄藏一切诸法。跟一切诸法也能够支持阿赖耶的存在，那这是两个方向的一个互为因果的关系。但是呢，色常只有一个方向的一个概念啊，就是这些杂染诸法能够支持阿赖耶存在的这样的一种因果关系，那杂染法不能说。具有能摄藏这样的功能啊，因为赖耶的名，阿赖耶就是摄藏嘛啊，只有在世这一方能够有这个名字啊。那如果在一切杂染法这个面向，它虽然也能够支持赖耶的一个存在啊，或是让赖耶能够有一个安住的依住的一个处所。但是这样的关系就不名为色常，导师的意见是这样子啊，就是在这边做一个说明啊，就是色常只有一个方向，阿赖耶对一切杂染法有色常的一个作用，那杂染法对阿赖耶就不能说有色常的作用啊。好，我们来看那所以导师说。辗转摄藏其实就是二重因果啊，就是
一重就是阿赖耶为因，杂染法为果。那一重就是杂染法为因，阿赖耶为果、哦、那 这因果的关系主要就是阿赖耶能够升起一切这种杂染法的现行，那这个现行呢它又会熏回新的种子、哦、所以它有这样的一种互为因果的关系了、哦、希望大家慢慢能够了解，就是这样的一个关系是唯识他所提出来说明我们的这一个活动怎么样发生，那怎么样能够变成未来影响未来的一种状态、哦、它是透过这样的一个阿赖耶识一切种子识这样的一个说明呢，来说明我们的这种身心活动怎么如何在升起活动泄灭之后，这些所做过的事情能够影响到未来、啊、他提出这样的一个说明的一个方式、啊、所以了解这样的说明方式之后呢，大家要留意、啊、我们的起心动念呢、啊，都会变成一个新的种子，然后影响未来哦、没有学这个理论，我们好像对这件事情好像没有太深的一个感触，但是学了之后就是这个新的种子它就会在未来已经产生作用的嘛，所以大家要去把握这样的一个意义在、哦、好，那接着护法承袭他是谁呢？他就是无性、哦、导师的书很多代名词，大家就是把它弄清楚其实就没事了、哦、他就是无性、哦、无性论师，那就有两重因果的解释、哦、然后接着成护法学的玄奘门下的、哦、护法这个系统的传承就是玄奘，那玄奘他又有下面又有学生、哦，窥基跟圆彻啊，窥基跟圆彻对于能这边是能跟所了啊，能色常所色常，对能色常跟所色常的一个说明有不同啊。那窥基大师是曰现行赖耶说啊，现行赖耶就是。赖耶他有认识作用这样的一个面向、哦、那现行的赖耶能支持种子、哦、所以赖耶能够摄藏的一个法、哦、那种子是所藏、哦、那就是从这个关系，那现行赖耶又受诸法的熏习、哦、这个唯识的一个理论、哦，后面讲熏习的时候会谈到，就是当阿赖耶他就是在识里面的一种能生功能性，我们称为种子，他预缘升起诸法，就会显现出能见的识跟所见的对象。那在产生活动的时候呢，他又会熏新的种子到阿赖耶识当中。所以现行的这些活动，所谓现行就是正在活动的这一些能认识跟所认识的法，这样的一种的一个状态呢，又能够熏在阿赖耶出熏出阿赖耶当中熏出新的种子啊、哦、那能熏诸法是能藏，所熏的赖也是所藏，所以就二重关系啊、哦，这样的二重关系。好，那这个是曰现行赖耶说、哦、现行赖耶说。那圆彻呢，它是曰种子说、哦、就是种子生现行，那种子是能藏、哦、种子就是能够成为现行一的因、哦、然后升起
所以这个今天的能场就是依着作为这个一切诸法的因，然后能够升起诸法的这样的一个种子是能场，那诸法是所场，那现行又会熏出种子，那诸法是能场，种子是所场，所以也是二重因果，所以有二重因果的解释。好，那导师说他们从种与事是差别的角度来说，他们叫大家注意，就是阿赖耶识，他是的名字叫一切种子事，所以他是带着种子的，然后他同时也是事，好，但是种跟事他又有一些差异性，但是你又不能说它完全不同，所以导致说他们是从种跟事是差别，就是不同的一种的立场了，所以各取一边，故执不同。那导师在书里面经常会有这一种各取一边，故执不同，有时候我们就会想说哪里不同呢，那我们要讲课就要去把这个导师在有些地方没有说明的地方跟大家做一个说明，那当然这个是自己的一个理解了。那为什么机师窥基大师这个不通呢？因为在四大圣论的这一个教学当中，阿赖耶识比较没有这一个现行式的这样的一个角色，他比较是着重在种子事，凡是认识都是现行事在认识，所以他这样的说法跟四大圣论的体系是不太合的，好，那这个是可能是导师认为不通的地方，那原彻他哪里不通呢？主要是因为这边讲到是阿赖耶识嘛，阿赖耶识，那是这边的这一个这边讲的是识嘛，此识，但是你用的是种子，跟这个文又不符。大家不想能够理解了，就是说文讲事，但是你又用种，那你跟文是不符合的，所以这个就是原彻这边的一个困难，文是用事，但是你却是用种子，所以这个大概就是导师觉得不通了，反正这个事既是种又是事了，就是种事是合一的，不要用差别，好，总之就是一个就是不符合四大圣论的一个体系，一个就是不符合字面上所使用的语词，它用事嘛，那但是原彻又说是种，好，这个是关于这一段，好，导师最后他认为，依无着世亲的见解来看，应在总即事的合一的见地去说，就是总是合一啊，不要去分，不要去分这样的一种差别，并且也只有一种能所，只有一种，因为文里面就是事是能藏，杂染法是所藏，那事是作为因，然后杂染法是作为果，就只有一重因果，没有那种二重因果，好，那这个是关于色藏，好，那再来导师要进一步说，论到互为因果，这件事情确实在四大圣论也是这么说，但是互为因果并不互为色常，
因为色场是专属阿赖耶的、哦、不能说相互。因为色场这个名字 阿赖耶是给这个世，阿赖耶世当作名字的、哦、你如果一切自然法也能够色场，有色场能力 的话呢、哦，那他也应该名阿赖耶，但是没有啊、哦、所以导师说这边要从这个角度来说、哦、所以导师说他们虽说本是具有能藏跟所藏、哦、故名藏世、哦、但诸法并不因为具有能所藏而具而称为阿赖耶、哦、这个就是导师的一个理由，就是这个名字就只有阿赖耶、哦、好好，所以导师最后说阿赖耶之所以称为阿赖耶呢，并不是互相跟杂染法互相，而是有特殊性、哦、建立阿赖耶的目的呢，在替流转幻灭一切法找出一个立足点，就是依着这样的阿赖耶来解说、哦、依着阿赖耶来解说，因为有了阿赖耶就可以说明万有的升起以及灭后功能的存在，所以万有的升起 这是色场的一个意义，然后灭后功能的存在让它能够保持着，所以色场大家不要去理会这两个字，就是它代表什么意思，就是能够让诸法以它为因而升起，然后升起之后灭后呢，又它对未来有影响力，也就是熏出一个新的种子，它必须保存在阿赖耶识当中，所以能够保存这一些种子这样的一个作用、哦、所以这个就叫做色场、哦、好，一切种子是一切法的根本，一切法的所依、哦、那这个是关于导师对于阿赖耶名为色场的一个意义，就是对一切诸法具有让这些诸法能作为诸法升起的这个因，然后呢也能够保持这一些能生功能性这些种子能够保存。好，那这边导师就举个譬喻了，就是说中央政府就像阿赖耶，然后呢这一个下面他的一些政策都是反映民意、哦、才决定他的方针，但是民意就像这一些杂染诸法、哦、杂染诸法会影响中央政府的政策，那中央政府的政策一定下去，这人民也要跟着去执行嘛、哦、所以他们也是有这样的一个相互的这个所谓的因果关系啦、哦，但是呢，一个国家总是以它、哦、它就是中央政府为中心，那中央政府才是统摄的机构，就是阿赖耶它才是摄场的一个主体、哦、好，赖耶诸法也是这样，赖耶是一切法所依的中枢、哦、那诸法从之而生起、哦、所以诸法从之而生起是赖摄场的一个面向，然后诸法的功能能因之而保存，这是色场的另外一个面向、哦、所以色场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两句话、哦、就是让诸法从之而生起，然后让诸法的能生的功能的功能因呢、哦、因之而 保存、哦、的诸法的是能生功能这样的一个种子能够保存、哦、好，这个就叫做色场、哦、所以其实这虽然是在暑假八月时候谈过，但是呢其实再听熏习一遍、哦、我们再说明一遍，大家对阿赖耶诶色场色场色场，大家把色场这两个字放掉、哦，诸法从之而升起，然后能够保存诸法的能生功能性，就是能够保存种子，这样两个意义呢就名为色场。
好，那色常的性呢？哦，它具有色常的性呢？色常的性能就是前面那两句话啊，前面那两句话啊，所以称为阿赖耶啊。若说他与诸法，他就是阿赖耶啊，有跟诸法有辗转色常的意义，本事的特色就一扫而空，和建立阿赖耶的本质就差很远，所以。阿赖耶跟一切诸法不会相互摄常，只有阿赖耶摄常诸法、哦、那一切诸法是能够让赖耶的种子能够不断的、哦、在灭去之后又有新的这些种子升起的一个因、哦、大概是这样子、哦、就导师就问了，也就是他不认同这个一切诸法对阿赖耶有摄常的作用，只能说提供这个作为他的因啊、哦、所以导师一开始说互为因缘，因果是不错的，但是并不互为摄常、哦、好，所以导师在区别互为因果跟互为摄常是两个不同的概念、哦、好，如果诸法如果有这个摄常的这个功能呢、啊、功能性或者性呢，为什么不称阿赖耶呢？所以导师又反问一句话、啊、就是说诶，无性这样的一个见解恐怕、啊、不是太恰当、啊、好，再来是执常意、啊、执常意，那导师说，所以呢阿毗达摩经本没有这一个定义、哦、好，那这个阿毗达摩经呢，我们看一下这边、哦、就是由色常诸法一切种子是、哦、就是阿赖耶色常诸法、哦、那就只有一个意思了、哦、色常诸法，那诸其为是学种，赖也种在色常种子是啊，色常的种子是什么意思？在这个导师的表达什么什么的啊？那这个看到这种文句，他眼睛要睁大，什么意思了啊？赖也呢，他就是种子是啊。就是能摄常一切种子的种子是，它摄常的对，其中有一个是种子嘛，它当然也作为一切法升起的因嘛，哈、哦，刚才前面讲过了，哈、哦。好，那由摄常诸法一切种子是，就是它其实就是摄常一切种子，啊、哦，所以初期唯识学指的是什么？阿毗达摩大圣经这一个阶段，那是大圣论呢？已经比较厚了，因为他引用的阿毗达摩大圣经，比方他在后面嘛，哈、哦，好，那老师说后来就指的是大圣论啊、哦，才转这个转而这边的转重就是转而重视职场这一方面啊、哦，导师有时候会省字，他也是省字，是就是很精简的啦啊。哦，转重到职场这一面向，那职场什么意思呢？职场并不是他主动啊，而他在这一方面反而是被动的啊，就是一切有情的地凄然无益，这待会不就会说到了啊，应该会说到，希望能够说到第七，一般我们讲莫那，它是然无益。他能够摄常，这边导师有挂号，这边摄常就是执着啊、哦，执着这个阿赖耶识啊、哦，这个种子是为自我，所以名为阿赖耶识，就是作为别人执着的对象啊、哦，他是被执着的啊、哦。好，那导师这边、哦、我们看到这个文啊，跟文来做一个比对，这个就是在解释绿色这一块啊，色常此是为自我啊，那这个我什么意思？就是有整个的一味不变的意义啊。好，那众生为了阿赖耶识，虽不是恒常不变的无为法，它会变化的啊。
但是他这个他就是阿赖耶识啊，他是一类相续，就是看起来都是差不多一类相续，然后一直不断的这样的相续下去啊，恒常不断啊。那莫那就在这四常，看起来像常，其实并非是常啊。四一其实已经有变化，但是它就是一类看起来很相像的这一项的一个变化啊，前后的相续，在这样的四常四一上执着为自我啊，然后升起我见，那这个阿赖耶识也这边本身就是阿赖耶识，是我见的执着点，它变成别人执着的对象，所以它就叫做阿赖耶啊。好，经中说无我故得解脱啊。那这个无我呢，导师说并不是破除外道的我见就算完事，这还是不能解脱啊。要真正解脱呢，就是要让不让第七识执着，第八识为自我，就是不要让这件事情发生，不使啊。就是不要让第七识执着第八识为自我，那这才是破人我见最重要的地方啊。好，这边导师讲到破我见，就是要把这个莫那执赖也为我的这样的一种执着的这样的一个活动呢，把它终止掉啊。现在问题了，其实我们碰不到莫那识了，就是我们的这样的一种身心活动啊，比较没有办法去处理到莫那，因为它是非常深层维系的一个精神的一个作用啊。但是呢，修行还是要处理这一块了啊。那按照唯识的教学，那是透过第六意识的如理思维，让这样的一种第七识的这种执着性呢，能够去铲除，把第七识的执着性去铲除，所以我们要不断的用闻思修这样的一种六识的活动，让它尽量跟法相应清净，它就能够去转变阿赖耶识的这一个染物性，方法是这样子的。好，那以上是关于阿赖耶识的这个教学。那接着呢，就是谈到这个阿陀那。我们上一次就谈到阿陀那这一段结束了。好，那这边我们也是很快的再带大家再复习一下。因为有些东西听第二次会更清楚啊，我们讲第二次也比第一次在宣说的时候又更能够掌握一些细节了啊，所以大家彼此增上，稍微忍耐一下啊，不要觉得复习好像很枯燥，其实复习是一件好事情，因为很多东西我们学第一次其实是不熟的啊。好，那这边就是谈到他还有另外一个名字啊，叫做阿陀那识啊。可是阿陀那识从哪里看到呢？解深密经啊，这边阿吉摩就是阿伽嘛啊，契经啊，阿吉摩。好，那这个解深密经有一句有一个偈颂，阿陀那识甚深细，一切种子如瀑流。阿陀那识呢他这个带着一切种子所以阿陀那识他是带着一切种子的一个识他是具有一切种子，那这样的识呢很深细然后他的一个活动呢如瀑流，这边我们稍微看一下，这个经它是有范本的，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范本的一个意义不好意思。
好，那这边阿陀那是甚深细啊。好，那它什么意思呢？应该在后面有给大家一个啊，就是具一切种子的阿陀那是，因为它带着一切种子，它摄藏了一切种子啊的阿陀那是甚深甚细。那这样的一个这一个阿陀那氏呢啊，就如这个川流或是这样的种子啊啊，就如因为主词是氏嘛啊，它比较是这个是这样的氏呢，它是相续变化的啊，比如川流一样的向前流去啊。就是前面那一句话，阿陀那是甚深细，一切种子如瀑流啊、哦。当然，这个阿陀那是的一个相续变化是透过种子来呈现的啦啊、哦。所以，这一个从玄奘大师的翻译看起来，好像这瀑流是指这样的种子，这样的一个起起伏伏啊、哦，这样的一个情况啊。哦那它就是阿陀那氏的一个相嘛，啊、哦，好，所以要指种子也好，指示也好，啊、哦，反正他们总是合一的嘛，啊、哦，好，我们回到导师的文来，啊、哦，好，那我于梵语不开眼，恐彼分别执为我，啊、哦，好，那导师是从这个，第三句的梵语来说明啊，好，那这个梵语就是凡夫啊，凡指凡夫对于阿陀那的一个境界，这边境界就是他的一个特质了啊，他的一个情况啊，他活动的一个样子啊，活动的一个情况呢。不能穷其比蕴、啊、所以名为甚深、啊、然后这个语呢主要是语法、啊、大家不要看到这个语好像就好像是在诋毁二圣、啊、他希望大家不要有这种心情，因为二圣他其实有一些事情他还是不清楚的，佛的境界他就没办法完全明白啊、哦，还有佛所知道的，他也不一定知道啊、哦，也就是对这些东西还不明白啊、哦，等等啊、哦，所以鱼不要说是笨啊，就是说他们也不笨啊、哦，但是他们就是有些东西不知道啊、哦，那就用一个语词来描述这个情况啊、哦，叫做鱼啊、哦，语法的声闻，对阿陀那的境界啊，这个境界大家可以。加一个注释啊，就其实指的是活动的一个情况啊，也不能通达啊，所以名为甚细。所以这个境界呢，在导师的书里面，在多数的情况是指对象啊，六根的境界就是六就是色声香味触法嘛，啊，就是指对象。但这边的境界呢，主要是它。的一个活动的一个的一个一个状态啊，活动的一个样的一个的一个情况啊，境界指的是一种情况啊，它的一种活动的情况啊，可以这样来理解啊。好，那这边导师对于这一句这个颂文，他理解有一切，因为一切种子如瀑流嘛，啊、哦，一切种子是像瀑流一样。那其实种子跟事是合一的了，啊、哦，也就是事的一个活动呢，它其实就是透过种子来的一个状况来作为它的一个特征嘛，啊、哦。所以以种子来代表啊，那这些很合理的啊，就像瀑流一样啊。好，这边导师又有
又有点出这一些不同的意说了、哦、他说这个阿赖耶是如瀑流呢、哦、那水中的鱼譬如种子、哦、那水当然就是士了、哦、所以鱼譬如种子，那士呢就譬如水、哦、但是楞伽经等说本是犹如瀑流，它之所以像瀑流，因为有种子起伏的关系、哦、就是这个种子的一个起伏、啊哦、就是它会变化嘛、哦、生命变化等等、哦、好，那所以前面阿赖耶识如瀑流、哦、那种子像鱼，是瀑流指的是识、哦、这个如果按照梵语的一个结构了、啊、那个瀑流应该比较会直接指涉的是这一个士、啊、因为种子是修士士的一个语词、啊、主体是士，所以按照语言的结构确实了、啊、就是士是瀑流、啊、好，那但是这个因为它是个譬喻嘛，你可以去透过解说的，那士瀑流的原因就是因为种子的关系、哦、所以瀑流它直接指涉是种子，总之然后就是会有一些不一样的一些解说、哦、那这个都是因为譬喻的关系，然后可以有不同的一个意解啦、哦、好好，那所以这个瀑流就是种子啦、哦、瀑流啊，那写生命经也是这样啊，因为无始过患所熏习的关系啊，这边的熏习呢是动作啊，过患所熏习的这一些的一些这些东西，其实就是种子了啊，在阿陀那氏的大海里面，所以阿陀那氏像大海啊。好，那是。阿陀那氏像大海、哦、等一下刚刚上面、哦、在阿陀那氏的大海里、哦、以士为自信的种子就高高低低动荡起来、哦、所以这个种子是以士为自信，它是总是合一的、哦、那形成汹涌澎湃的大瀑流，导致说这是总是合一、哦，这样的说法是总是合一了、啊、就是种子它就是不离事嘛，就像波浪不离水这样的一个情况、啊、但是你把种子譬喻成鱼，就跟水的特性就不同，导致这是总是差别、啊、好，那再来，我于凡夫二圣不开示演说这一切总是、啊、所以一切总是就是具带着一切种子的士、哦、那他的佛不对他们说这些道理、哦、为什么不说呢？怕他们分别执为我、哦、就是说了之后他把我所说的这样的内容执为是我、哦、也就是他们的这个资粮不够了、哦、导致这边用程度不够，资粮不够，听了不但不能得意，反而要增加我执、哦、好，那这边导师有做一个区别、哦、就是在上面讲阿赖耶的这个执常意、哦、色常只是为内自我、哦、那是佛为说阿陀那是这个教法众生自动执我，那这个是染污意的具生我执、哦、染污意的具生我执。那这边所说呢，执中就是这一段啊，这个解生密经这一段啊、哦，这边所说的呢啊、哦，是分别我执啊、哦，是第六意识的分别我执啊、哦，因为听了佛说阿陀那氏
误解而起，指的是第六意识所起的分别我。所以这两个呢，各代表了这种我、哦、意义不同，那老师只是要做一个区别、哦、好，那再来有一个复论、哦、我们上次就讲到这个复论结束嘛、哦、好，导师说解深密经对于本世摄持诸法的思想呢、哦、特加详细发挥他以一切种子视为中心，从他的这个他就是本事了的作用上给予种种的译名，那其中一个译名叫做阿陀那。阿陀那的作用是什么呢？摄持诸法种子，摄持诸法种子。在前面四大声论讲摄持诸法种子是阿赖耶的作用嘛，但是解深密经它是阿陀那的作用，所以大家稍微留意一下，在经跟论它在描述的时候，因为它其实就是同一个法嘛，就那个本事，那到底要给它什么名字，然后给它什么样的一个诠释呢？那其实就是大家在说明上会比较不同，有些不同、哦、好，在初期唯识学上阿陀那是有着特别重要的地位、哦、好，那这个初期大概都是指解深密经那个年代或者时代了、哦，但是解深密经之后还有四大声论呢、啊，啊、哦，还有四大声论，嗯，所以解深密经它其实是阿陀那是有着特别重要的地位啊、哦，因为它以摄取为它的内涵意义啊、哦，它能摄取自体，然后摄取诸法的种子，所以它摄取自体。它有两个摄取的内容，一个摄取种子、哦、好，那大家对于这个摄取呢可能要有一个概念，就是这种摄取其实它也带着是一种认识、哦、认识，特别是摄取自体这样的一个活动或者作用、哦，就摄取有时候它也是带着认识的、啊、比如这边说一个譬喻啦、啊、比如说英文字其实有几个字它也有这种 双重的意，比如说这个 grasp 是抓嘛、啊、它也有理解认识的一个意义、啊、还有 take 是拿嘛，他有时候在某一些脉络他也有认识、哦、你怎么样去了解、哦、理解这一个事情、哦、所以这些抓啦、哦、直摄取啊，这几个语词大家看到这个字的时候就要内心有一个想法，这个字很复杂、哦、还有种种的意义在里面，他可能有带着认识、哦，就带着直取，或者带着一个保存，或带着作为别人依之而升起的一个依因，是这些种种的意思。所以唯识的这一个他的一些困难就是他有些语词他、啊、名语词我们叫做词语他、啊、长一样，但是在使用在不同的段落的时候它意思就变了、哦、很困扰、哦、没办法像阿含、哦、就是它一个语词出现通常带大多数的情况、哦、还这个语词在不同地方出现它基本上就是同差不多的意思、哦、所以学一个语词就一通百通，但是唯识它就有这些困扰困难，因为本身这个语词它就有多义、啊、但是在翻译成汉语的时候
觉生大师他通常就保持着，或是翻译者他也通常就是希望能够同一个字就对应同一个 汉语、啊、这样的一个情况。好，那导师说后期的唯识学呢，以色场的赖耶为中心，所以阿陀那识呢就退居次要的地位、啊、那本论与解生命经的旨趣多少不同、啊、这个以呢、啊、这个以可以把它理解为因为、啊、这么说的理由是因为、啊、解生命经说阿陀那识能持种子、啊、那阿赖耶识与根生同安慰、啊，就是，但是这是解生命经 的一个教学、啊、但是呢本论却以阿陀那识与有色诸根同安慰，就是阿这个解生命经说阿赖耶与诸根同安慰嘛，那本论就涉论它 是阿陀那识与有色诸根同安慰，那色识种子的责任凡属于阿赖耶识、哦、所以在解生命经色识种子的是阿陀那、哦、然后色大乘论色识种子是阿赖耶、哦、就是它两个功能刚好倒过来了、哦哦、可多少不同、哦、好，那再来阿陀那为什么名为阿陀那呢、哦、那 这个论有继续说明、哦，好，那这个这一段的文字呢，啊、哦，它其实所以稍微有些困难了，啊、哦，好，那这一个阿陀那的意义呢，啊、哦，它就是有两个作用，一个是植受一切有色根，啊、哦，然后呢，一切自体取所依。这一句有点困扰、啊、我们有去查了一下藏译本、啊、藏译本是西藏的译本、啊啊、大家也不要问说我们怎么会知道了、啊、我们就是有办法知道。好，那这一个取乌帕达那、啊、它就是 这两个概念、啊、取所依、啊，那这个取呢当作动作，它取什么？取自体、哦、自体取，这有点困扰，它反而把那个动词摆到后面来，前面就是把动词摆前面嘛，只受一切有色根、哦、然后呢一切自体取一切自体了、哦、好，所以这个就是一切自体取、哦、取一切自体，然后呢它本身又是一种所依呀、啊，啊，就是它的一个主体啊，是它是一个能够取一切自体的一个法的一个主体啊，因为梵语它是用这个语词，所以玄奘就这样翻嘛，啊，那什么意思呢？可以这样理解了啊，就是取自体，取自体、哦、然后呢他的这一个然后成为这一个自体的一个依处、哦、他能够取自体成为自体的依处、哦、可以这样来理解了、哦、那导师对这两句话其实就是这样子了、哦，执受一切有色根，就是执受色根、哦、然后呢一切自体取所依，就是执取自体，反正就是这两个的作用、哦、那只是说解释一下，因为我去看、去年的袋子这边有一点跳过了，那当时也还没有就是有很好的理解，我们后来去查藏译本啊、哦，那他的理解大概是这样的啊、哦，就是能够取
一切字体的一个作的一个主体了啊，的一个法啊。好，那有色诸根就是眼耳鼻舌身的五色根啊。那为什么叫有色根？因为它相对于无色啊，叫所以叫做有色啊。好，那所以呢，这边提到呢，欲色界有情的生命活动是由过去业力所招感啊，然后特别是在五根上表现出来啊。但导师的挂号里面有讲，生命的存在不单是色根啊。那这生理机构的五根呢，所以能够活泼的生存着，在一起寿命中继续存在着，并能引起觉受啊。这所谓的直受的受，就是可以理解为能够引起觉受啊，就是让这一些五色根有觉受升起啊，然后能够让它保持着不坏啊，都是由阿陀那是在直受，或者说直持，因为持让它保持嘛啊，使之无有失坏，才能够尽受在一起生命当中随本事的存在而转起就升起啊，这个它才能。这个它就是五根呢 啊，随这个本事转起啊。那如阿陀那不执受有色诸根呢啊，那有情生命就会立刻崩坏，成为无机的实事啊。好，那这是关于这一个执取啊执受。诸根有色诸根的一个说明啊，好，我们第一节课的时间也差不多，我们先在这边休息，后面部分呢，我们下一节课再继续，好，下课休息。